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港一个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陈主任。5月节你要到啊？嘛有人讲是5月节，也是肉粽节。讲到粽吼，巴肚就枵。咱今仔日的主题就是白粽。白粽汉字写做白粽，罗马字写做宝鸭白，子昂粽。白第8条，粽第3条。白粽是用粽虾甲糯米甲料包做伙，用粽素滚滚的了后，落去撒的食物。粽一般拢会包2仁、香菇、芝麻、土豆、辣子，才会粽料。粽虾有用月桃叶，嘛有用竹叶，看当地用倒一种较方便。这个粽虾伫传统的信仰内面有辟邪、除歹运的功能，所以食粽嘛有祈求好运的意义。为了要好看，咱会甲粽用粽素白做伙，伫锁头拍结叫做粽泡，规罐粽叫做粽干。5日节前后，天气热到雨水，真侪传染病要开始流行。为着要祈求平安，台湾伫真久以前都5日节拜拜风俗，粽就是真重要的祭神食物。因为粽甲拜拜有关系，就有一寡相关的禁忌，亲像若是5日节正前，厝内有人过身，丧家就袂当白粽，因的亲情就爱白粽送互丧家，这叫做送节。伫台湾传统的风俗内面，囡仔是袂当食粽角的，因为惊囡仔捡粽角来食，以后会捡角。捡角就是讲人无路用、无希望、无效啊的意思。5日节正前天气拢还袂稳定，有时想讲已经足热，就甲寒人的衫拢收起来。过无几工，煞个熊熊转寒。毋则有俗语讲，袂食5日粽，破油毋甘放。意思是5日节了后，天气较稳定，旧的衫就会当收起来啊。溜、白粽、粽虾、粽泡、粽干、粽节，袂食5日粽，破油毋甘放。虽然粽好食，毋过较歹消化，毋通一摆食伤济哦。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等后摆再会。